台中精密机械园区的设立呢，带动了人口成长，周边还有社会住宅，当然这个停车需求也跟着增加了。在地方争取之下呢，市府自筹了3.8亿，要新建停三立体停车场，而今天上午动土开工，预计在112年8月完工，将会提供将近1000个汽机车位，方便当地停车。一重开立平安，根深蒂固。南屯精密机械园区停三立体停车场上午开工动土，将新建地下一层、地上三层的立体停车场，提供近1000个汽机车格位，纾解地方的停车需求。我们从去年开始编列预算，分3年编列，一共是3.8亿，要盖将近1000个左右的汽机车停车场哈。那工期预计将近2年左右。那我们希望整个工程顺利平安，为我们南屯区文山地区增加大型的停车场。精密机械园区是大肚山科技走廊的中枢，周边还有社会住宅、公共设施等，人口不断增加，停车需求也跟着攀升。市府听到地方心声，自筹3.8亿元经费，从去年开始分3年编列，今天开工动土，工期约600个工作天，预计112年8月完工。地下一层为机车停车场，地上1到3层则为汽车停车空间，汽车约有351个。机车590个。此外，在建筑物上方屋顶还会搭建太阳能光电板，面积超过1000平方公尺，一年总发电量约20万度。屋顶有所谓的这个太阳能板的设计，所以在这次的工程里面，其实相关的太阳能的管线配置都会在这个工程里面处理完毕。那后续我们当然在营运端的部分寻找营运商，也希望结合太阳能板商，在这个停车场的运作上面，很多的用电可能可以从自身产生的这些电能来供应之外，那说不定还有剩余的话，还可以再回放到这个台电的部分。这座立体停车场强调绿色节能、生态永续，周边种植的植栽也是以台湾原生植物为主，完工后将成为带动南屯发展的门户核心。